他跟一名有名的指挥家一见钟情，主动提起要住进家里照顾指挥家的生活。Katie 搬进去的当晚，睡觉时就一直听到敲打声，洗澡也隐约听到说话声。不久后 ，Katie 就从这间房子消失了。请问发生什么？哈，你解开啦？没有，我就觉得很恐怖哎。打开，我们是三个麻瓜，我小兵，我是方爱，我是鸭皮。今天我们要讲的是电影《海龟汤》第二集。那 Jacky 呢，会从一些电影情节里面改编成《海龟汤》的题目给我们玩，但是不用担心，不会像上次一样那么恐怖。那我们就先看规则吧。噔。海龟汤规则说明：出题者会提出一个难以理解的事件，参与猜题者可以提出任何问题，以试图缩小范围，并找出事件背后真正的原因。但出题者只能以是、不是或无关来回答问题。在解题和还原过程中，有可能会暴雷到某几部电影哦。好，第一题：凯莉到外地参加工作面试，租了一间民宿居住，却在抵达时发现民宿附近极度荒凉，并且已经有一名陌生男子住在房间里头了。发现原来是中介商重复预定给了两位，无奈附近没有其他旅店可居住，因此两人便住下。但到晚上，凯莉的房门却悄悄地被打开了。凯莉起床后发现没人，便将房门锁上继续睡觉。但到了隔天，陌生男子却死了。请问发生什么事？他们两个是住在同一房吗？没有，他们是住在不一样的房间吗？对。那个男子住的时候有身边有其他人吗？没有，他是自己一个人。就他一个。那凯莉有跟别人去住吗？没有，也都是他一个人。Yeah. 那个男的有跑去那个女生房间吗？没有。是凶手住在沼泽里哦、喔？不是他们有个沼泽吗？没有，很荒凉而已啦。是。那个凯莉是凶手吗？不是。男生自杀吗？不是。所以凶手另有其人吗？是。是不是凶手？凯莉吗？那个 Kelly 跟那个男生，他们原本有就认识吗？不是。凶手是不是中介？是。是民宿老板吗？不是。是民宿相关工作人员？不是。凶手是那个房子的主人？不是。凶手是女生或者男生的相关朋友或是亲戚？凶手是男生认识的人吗？不是。凶手是 Kelly 认识的人吗？不是。凶手是人类吗？啊，是。是。凶手是人类，干嘛想那么久啊？凶手是鬼吗？不是。是还没出生的婴儿哦。不是。没有鬼。凶手也住在民宿里吗？是。啊，凶手也是客人，民宿的客人哦。不是。男生是被误杀的吗？不是。凶手是蓄意杀害男生。是。凶手还活着吗？你说到最后吗？对，不是，是那个凶手跟那男的，就是重复不停到，然后那个凶手明明就很喜欢那一间，结果被那个男的拿着抢走，他很生气。那他也可以杀 Kelly 啊？他可以给他复评。在民宿的时候，凶手才第一次见到那个男生。是，那个凶手是偷偷住在民宿里，没有人知道吗？是。那个男生发现了凶手一直偷偷住在民宿里啦，他看到凶手了，是，所以那个凶手就要杀了他，嗯，就这样解出来了。反正呢，就是他们住进了一间民宿，但其实那个民宿一开始在建造的时候，前屋主特地在这个房子里面建造了一个地下室，他跟他的女儿就住在楼下地下室。前屋主是一个很恶劣的一个男生，在以前的时候，他会诱拐女生，然后把她带到地下室去强暴她。那个女儿就是那个强暴女生生下来的女儿，她从来没有上去过，所以她就变成很像女妖怪的一个存在。然后加上近亲繁殖，所以她有点像女妖怪。可是因为她那个房子之后就被卖掉了，大家就不晓得这个密室在。所以刚好是他们住进来的时候，他发现这个密室，那个女儿就一直很想要自己的 baby。那个男生反抗，所以那男生被杀了。可是那个女生她是有顺从那个女妖怪的，所以那个女妖怪之后又把 Katie 当作自己的女儿，所以她就没有伤害她，之后找到机会逃脱。好，第二题 ，Katie 是一名，就是 Katie 啊，尽情举办了85岁的生日宴会。在生日宴会上 ，Katie 宣布了自己的遗产将全数给予平日照顾自己的护工。Katie 的儿子跟女儿震惊不已，宴会也在吵闹中结束了。隔天一早，管家便发现 Katie 倒卧在血泊中，经警察最终判定为自杀，但 Katie 的儿子却被依法带走。请问发生什么事？护工是 Katie 的私生女或私生子吗？不是。
Kelly 的儿子不是凶手，不是。护工杀死了 Kelly， 不是。Kelly 是自杀了，对。儿子对 Kelly 不好，就是没有尽心的照顾他，是，就是想要他的遗产而已。是。儿子被带走是带去警察局吗？快速想吧。儿子被警察带走是 Kelly 跟护工社的局吗？不是。警方是怀疑 Kelly 是儿子杀了才把他带走吗？已经认定是自杀了。儿子知道 Kelly 会死吗？是。Kelly 有跟儿子说他要自杀，不是，所以儿子其实是想要把 Kelly 弄死的，是，结果 Kelly 是自杀，是。Kelly 知道儿子原本要杀他吗？不是，他是因为药而死的，不是，你们可以往药的方向想，对啊，饮料也有可能，不是药，儿子想要给 Kelly 吃药，不对啊，应该是护工要给 Kelly 吃药啊，对，儿子想要借由护工的手让 Kelly 死， Kelly 死，对。哦，因为他把遗产都留给护工嘛，他就很不平，他想要制造出一个护工想要把 Kelly 杀，他就可以拿到遗产这件事情，所以他想要借由护工的手来做这件事，所以他就先准备了有问题的药，然后他可能平常他就会给 Kelly 吃那些药，所以 Kelly 是借由其他的方式结束自己的性命，不让护工被冤枉，知道自己会死，差不多可能是冤枉的问题。Kelly 知道药有问题吗？对。Kelly 知道某一颗药有问题。Kelly 他知道自己会死吗？你们两个刚刚的两个问题都有个同个点，就是时间轴，所以我很难总的回答你们是或不是。哦，护工也知道那个药有问题，时间轴的问题，所以我无法回答你。最终知道是护工在给他药的时候，他不知道有问题，是，因为他想要保护护工，所以他没有把药吃下去。错。哦，他应该有吃吧？哦、是。然后在药效还没发挥的时候，他就先自杀。哦，但是为什么他最终判定是自杀？照理说他这样子，如果去解剖就会发现药，他真的没有真的吞进去，他放在旁边在吐掉，然后再提供点线索。最后那个 Kelly 身上是没有任何的毒物反应。我知道了，你说半对是因为结果后来吃的还是没有问题的药，是不是？是。那 A 药有问题的嘞，所以真的有两颗药。对，真的两种药，他是用打的。护工要帮 Kelly 打的是有问题的针吗？打的是没问题的药。结果来说，打下去的东西是没问题的药。所以 Kelly 对那个毒免疫啦，是不是？不是啦，应该是真的。大体是好，他有两种药，他都要打，没错。但是这两种药的剂量必须是一高一低。如果你相反的话，那个人就可能会致死。哦，对。所以说，儿子把那两个药调包。对，护工就正要打可能比较高的那一剂的时候，其实那个应该要打比较低剂的。对，为什么他没有那个？哦，他没有检测出毒物反应，因为他中和了吗？打歪了。好，我看差不多了，变少很多。可是我们还没猜出儿子为什么被带走啊。最后他还是有要去杀人，所以他是哦，他就换了药。好，来还原一下哦。护工照理说他应该要打那两种药剂嘛，可是儿子在提前掉了包。正常来说，掉了包的状况下，护工这样子直接打下去，老公会死。但是那天护工出事了，他打反了，然后老公说：“你现在制造不在场证明让你走。”他选择自杀。哇，他也对他太好了，对他保护了他。天哪！最终，因为他其实是打反嘛，所以很难过的是，其实是老公其实不用死的，好难过哦，你哭了。没有啊。下一题 ，Kelly 呢对一名有名的指挥家一见钟情，得知指挥家的前女友抛弃他离开而心疼不已，主动提起要住进家里照顾指挥家的生活。Kelly 搬进去的当晚，睡觉时就一直听到敲打声，洗澡也隐约听到说话声。不久后 ，Kelly 就从这间房子消失了。Kelly 有死吗？没有。那个指挥家有杀人癖，不是，指挥家是变态，不是，指挥家很正常，他在那个房子的某一处被关在那某一处吗？是，所以那前女友也在房子里，是，是啊，是前女友把 Kelly 拖去某一处的吗？是，啊，好可怕啊！所以又是这个房子有密室，前女友在那个密室里吗？前女友想要获得指挥家什么东西吗？不是。前女友真的爱指挥家吗？是。指挥家真的爱前女友吗？是。前女友真的有想要跟指挥家分手吗？不是。前女友是不是某一天烧到，然后毁容，然后把自己关起来？前女友有没有生病？没有。指挥家不知道他们家有密室。是。前女友知道他们家有密室。是。所以前女友要恶作剧。是。啊。想要证明指挥家爱他，他把自己关进去看指挥家会找他。是。
然后就出不来啦。是，是另外一朵猫猫。不是啊。可是为什么？为什么 Kitty 最后被抓进去？因为前女友吃醋啊。Kitty 在玩躲猫猫。Kitty 是被前女友抓进去密室里的。前女友有让他进去。哦，所以前女友求救被 Kitty 发现了吗？是。是。结果 Kitty 进去后，他也出不来啦。不是。哈？Kitty 进去之后，前女友出来吗？是，前女友把 Kitty 关在里面。是啊，可是 why 你还是没有讲 why 啊？就是前女友生气啊。不是，还是因为那个门是一个人站在那边，另外一个人就可以出来。一个人站在那边，另外一个人就可以出来。是，那个 Kitty 想要把前女友继续关在里面，就他自食恶果。算是哦。哦，所以 Kitty 假装没有听到他求救。是。然后前女友就很气。他就设计他进去，是详细设计我不晓得，就大概是这样子。那你可以还愿吗？指挥家跟他前女友相爱，然后呢，前女友在他们房子里发现一个密室，他想要躲进去看指挥家会不会发现他不见了。结果没想到啊，那个密室竟然一进去了打不开，他就一直啊就被关在里面。然后呢，指挥家就以为前女友抛弃他了，他就后来又认识了另外一个 Kitty， 然后 Kitty 就住进他们家的时候啊，就会发现哦，经过了密室，那个有人来求救，哼，他故意装听不到，没想到哦，这时候前女友生气，把 Kitty 拖进去密室后关起来，让他出不来，结束。哦，我想起来要打开房间，他就是不再求救一阵子 ，Kitty 以为他死掉 了，所以他很紧张，就帮他把门打开。是 Kitty 自己做贼心虚啦，啊。你在哪说啊？我看《灌篮高手》电影版没看到这一幕啊。你没看《灌篮高手》的动画吗？对啊，这一幕很经典哎。我想看啊，但台湾的 Netflix 没有。这时候你就需要 Subscribe VPN， 只要把区域切换到你后，就可以看到《灌篮高手》全部101集的动画了。我懂你。对啊，我看完就去烫了工程良田的头发哎。而且现在注册 Subscribe VPN， 输入优惠码 Great Muggles， 还享有1.7折加3个月的免费试用期哦。这么好，我叫我们家人去办一个。不用不用，你只需要一个账户，全家人通通可以使用哦。下一题，从小就失去父亲的 Kitty 回老家探望绝症的母亲，但 Kitty 依旧怨恨着母亲害死父亲的事实。回到老家的 Kitty 意外就接到一通莫名的电话，一周后 Kitty 到了花房，却看见了健康的母亲跟正在浇花以及年迈的父亲正坐在对面与自己共进晚餐。 Kitty 感觉自己是最幸福的人，但又在一个月后 Kitty 就被人囚禁在地下室，并且已经被杀害了。请问发生什么事？所以这个是有一个超自然现象，对不对？是哦。哈，滚来电哦。是那种电话可以回到过去和未来？半对。可以回到电话，可以回到过去。过去算吧。改变未来不算吧。可以回到过去？没有回到过去。看到过去？不是，电话是拿来干嘛？打电话。哦，可以跟过去通话啦。可以跟过去的自己讲话。错。打来的人啊，过去的人。毛毛的，所以这有很多个时空哎，在原本的时空很惨，妈妈绝症，爸爸死了，然后一个过去人打给他之后，哈，你解开啦？没有，我只觉得他就很恐怖哎。过去的人在的时空是 Kitty 小时候之类的，是，所以他可以帮他改变事情，是，就像信号电话，花房这件事情过去之后，他有接到电话吗？有，又接到电话，对，然后一个，可是他就好好的，干嘛还接到电话？就是过去那个人来威胁他，威胁他算是。好，然后一个月到一个提示，一开始 Kitty 接到一通电话，是 Kitty 接到，就是 Kitty 打过去。对，电话接起来的时候是一个求救声，一到二之间不只是一通电话。应该是那个人打电话就不知道怎么打到给 Kitty 了，救了那个人后，他叫那个人要帮忙。他做这件事情，反正他帮他，他帮他，就是友情的这样子，像朋友一样。所以 Kitty 之后就是叫那个人帮他在那个时空阻止他爸死掉啊。对，就这样。那为什么二到三会？我觉得你们可以先解过去的人他为什么求救。哦，被家暴。哦，是。太强了，他被家暴，然后他要怎么救他？我不懂一个未来的人要怎么救一个过去的人。哎，过去的那个人长大之后 ，Kitty 是认识的吗？不认识。他们住在同一栋房子吗？对，住
在同一栋房子啦。对啊，他被家暴的时候跟 Kelly 求救， Kelly 要他去他们家。不是，他被家暴，他心情很差， Kelly 就一直跟他通电话安慰他。这种的吗？呼唤就是小时候的自己啊。你们想严重一点点啊？就死了，求救女她差点被家暴到死掉了。嗯，对。可是那 Kelly 怎么救她？我知道，我知道，我知道 ，Kelly 直接杀死她现在那个时空的那个家被求救女的爸爸。可是你杀了未来的人没用啊。那个电话就只有 Kelly 跟求救女在通而已，没有。对，她跟她讲了。一个资讯，他跟他讲那个家里哪里有密室，不是？哈，我还以为我对了啊，又要密室。好，那我再给你提示，求救女在未来已经死了，所以他其实那次被家暴，他本来要死的，是家暴他的人是他的父母妈妈，就是他的妈妈，对，给他一个资讯，就是他没死。是关于房子里的资讯吗？是，是关于人的资讯吗？他给了一个妈妈的把柄。他请他未来你们可以做什么事去挽救过去的人挂掉？就请他去找当下那边的警官。然后具体又说你是、啊，我知道了，是不是他死掉这件事情让他妈妈入狱？他已经死了嘛，在未来的时候，他可能查询他的名字，又发现说他以前死在这个地方啊。所以说，然后嘞，所以啊，对啊，然后啊，我知道了啦，查到所有就是那个新闻都有写他等一下会发生的事情啦，就是你待会预知你等一下会，然后你的死因可能是什么？对，你为什么死的？所以他就成功躲开了。那为什么二会变成三？即便他帮助了他这一次，在未来的第二个时空，他还是死的。不是，求救女后来有活下来。求救女杀了 Kelly 的爸爸妈妈。对。然后也是求救女把 Kelly 囚禁在地下室的啦。对。不，求救女为什么？是不是求救女想要改变自己的未来？以这个大方向来说，对。Kelly 不想要再接他的电话，因为他现在 Kelly 已经很好啦，他已经不想再改变什么啦。一些小细部的，就是感觉走错歪路。还是 Kelly 后来也搬家，他不说呢，他接不到他电话了。因为那个人是杀人犯，是他后来变杀人犯了，是悚然呢。他在未来找到这个资讯了，新闻都有报嘛？对，求救女杀了谁？他妈妈。是哦，他杀自己的妈妈。那他可能会想要什么资讯？想要警察不发现？对，他打电话回去问有没有这些资讯。但是因为 Kelly 知道他是杀人犯，所以他就不想帮他，所以求救女就去又去改变他的过去。所以那个时候 Kelly 是小朋友，他是杀他爸妈，把小朋友抓起来，然后囚禁在地下室，一路到他长大，他就发现他在椅子上。好精彩哦！反正就是 Kelly 回到老家的时候接到父母的电话，他在求救。然后 Kelly 一开始觉得电话很诡异，所以他都挂掉。可是之后有一次他就跟他聊起来。才发现原来她是20年前住在这里房子的一个女生。Kelly 那个时候其实有去附近问了她的女生，她其实是一个巫女的一个女儿。她妈妈始终相信她是一个寄宿着魔鬼灵魂的，所以她妈妈一直在对她驱魔。慢慢的，他们就越来越好。Kelly 也就跟她讲说，为什么她爸爸过世的时间点，那是什么？他们就聊到求救女儿突然灵光一闪，说：“哎，那个时间点，我好像可以去帮助你，然后想办法救她爸。”他们的家庭就变得很圆满。之后女生为了报答他，所以他也有去帮他找了资讯，发现求救女会在某一天，他妈妈以驱魔名义杀了他自己的女儿，所以造成很轰动的新闻。他就想办法救了他，求救女反过来他就从背后杀死他，之后他就自由了。然后有一天刚好有人来他们家，意外的发现他爸爸妈妈的尸体放在冰箱里面，结果求救女就又杀死那个人。但是警察开始追缉他了，所以他就打电话给 Kelly 说，告诉我现在警察发现了最重要的罪证是什么。但是 Kelly 因为知道他杀了人，所以他就不想再帮他，求救女就去找到过去他们的爸爸妈妈跟 Kelly， 想办法把他做掉，然后说把 Kelly 绑起来关在地下室，然后直到他长大变成他后来的那脸，他就瞬间出现在地上。哇，好厉害哦！谢谢，这就是我们全部的题目啦。好，那辛苦 Jacky 这次的出题啦。谢谢。我最想要去看哪一部电影？我想看那个把那个女生关在里面。我又想起来超快了。我想看刚刚最后一题那个打电话穿越时空的，我超喜欢那种时空。我想重看《风的路转》。那大家有没有推荐哪些电影适合改编成电影《海龟汤》呢？欢迎在下面告诉我们。希望妈妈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好，第一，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今天我们要进的是电影《海龟汤》第二集。
不是第四集啊。好，我要我吓吓你，吓到。亚比，还不能吃啊！啊，都还没开拍，他就要把它吃完了，这不就跟你电影都还没开到把爆米花吃完一样？发现原来是中间商、中中中介商回老家探望。啊！他咬我！妈妈卫生纸丢过来。等一下。等一下，那个父亲在花房的时候是怎样？女儿很讨厌哦。你没看《灌篮高手》？等一下，我要讲什么？只要把区域切换到霓虹就可以收，而且现在注册输入，而且先不要笑。